今天让你们看哈儿农村最传统的方法打豆子是咋打出来的哈。佩佩，我可不可以不打哟？我爸妈打了我脑壳。打不到呀，来，我教你。打不成嘛，一学就会了。因为今天让我这点豆子打完了，我请吃猪脚干。对，我吃真的猪脚干哈。要不然吃3斤猪脚干。我拿着点点，手拇指边拿一甩，看到？看没有？我会了，佩佩。好清楚嘛哈。右边再甩哈，右边。我啊，左边哈。对，你3个。嘿，今天我是干活的，你看到不？今天只是干活，你看嘛，一甩就会。棒子甩起来，你猪脚干我教出来哈。要得。哎。哎呀，说不来劲哈。你给他饭就要等你嘛，老子1点甩他嘛去。我把碗你烤起来了。小会儿先从你落去，给他翻个身。妈，要吃猪脚干，我就捧点豆子泡去。来嘛，来嘛，来嘛。对喽。来嘛，你拿一回给慢慢吃。要得。佩佩，快打了，你看弄猪脚干，我才就弄不成喽。要得。小姑娘，猪脚干从你走开了。跟你说，太阳那个打了热气，你看孩子都阳台子，我在鼓捣酱。今天做么子点豆子啊？看到不多，但是做红豆腐嘿还是不少啊。哎呦，这样娃儿噻，这天辛苦得很，网红上扯豆子，再不敢补啥子噻，他就走了嘛，买了干活了得了。哎呀，好的，今天太阳大，好来晒一节，这是我回来去弄猪脚干去了。就简简单单的这个黄焖猪蹄，哇！再好的猪蹄下锅，来点姜葱料酒，炒个水，煮开了捞了起来淘洗干净。锅里面来点点油，先把猪蹄下锅煸香。猪蹄炒香了，来点老姜、8个小叶桂皮、葵花椒、干辣椒，豆子下锅。来个来瓶万能的啤酒，来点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盖上锅盖，焖1个小时。我给扯我备菜煮汤，你把壶看到的又别凶狠了。哎，我不晓得你咋个的，不晓得对呀啊！哎呦，我都听得干了，你说搞忘了？啊，我搞忘了。有颜色还是漂亮，起锅。烧上葱花，开饭。哎，我哎呀，整了烂肉香肠的。好吃一点。哎呦娘，今天就让你破费了哟！哎呀，破费噻有，今天吃明天又干。明天不想干了。教官吃了。教官，那你吃猪蹄噻，你才该好好的补一下，脚杆遭了弄久都没好。哎呀，我外甥那些把我找带太高了，这个弄了真的。不然你嘛，猪脚干都弄你们吃了嘛，明天都能嘛跑快点哈。哎呀，来，你多说点，你多说点。你别我撵，我撵到头人家第二套让我撵去。他真到头的，你开始了，哎呀，你好之后嘛。笑人。